单边我不知道做得好呢，前后撑开要像是射箭一样，一手把弓，一手推弓，一手拉弦，撑开来，舒张开来，所以单边一定要做到这种前后的张力才是对的。好，现在要缩成提手上势的时候，先把后面那边胯放松，然后肚子一吸，一带从肩膀、手肘、手掌、掌心、指尖提手上势，这时候左脚已经在酸了，所以左胯一定要收回来，再靠出去。靠下去，重心落下来，尾闾一收，一吸，带起来，撑开来，摆个两次，手不要在后面，我们改变其他的方向来做。好，现在面对窗外，我们做单边。我们坐单边，我们大家站台回原来的位置就可以，单边下来，好，然后肚子一收，进来，提手上势，转下来，准备做靠，上步，重量往前跨落下来。肚子一吸一提，现在面对镜子，上下舒张开来，先上下对拉拉开来，再吐气沉下来，从肩膀往外舒张开来，让每个手指都拉开来，拉开来，撑开来，像个太极的图形一样。好，我们再练习几次，我们准备做向前靠。向前靠，把重量落在胯前面的胯，松下来转，肚子一吸一提，带起来，舒张开来，在头上面撑开来，上下对拉撑开来，好，再带进来再做一次，开下。带起来，舒张开来，好，准备做柔效步。我们先从这个方向做一次柔效步，大家看一看，带进来。这时候把右胯再往内收进来，重量往下，右脚比较实，但是左脚也是有重量。往下沉下去的时候，把脚推开来。前，重量落到前胯，左背舒张。现在落胯之后继续转，引导后脚推伸直，柔效步按出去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侧面的状况。